我们就是没有吃的，就是他们这个给我们工作中，但是我们还要坚持下去。枪声着到底，人家1945年的，刚以上说的是我们是1944年去，1945年的主这个就是3月份，在这个时候啊，我们感到真是活不下去了，因为他们呢。 我们饿得太狠了，不得不出去捋树叶吃。他们说是我们出去小偷的干活，老虎来说就用那个体型的拷打，身上也没有肉啊，他就烧糊那铁块儿捉我们。这个这还不算，他们打我们的时候，这个就是自称那个用那个最使我们。 接受不了的，就是他用那个公牛生食剂，制成皮鞭打中国人，这我们呢都感到这是我们中国人的最大耻辱，这就是说是我们中华民族的耻辱，所以就不是个人的耻辱，这是影响着我们的中华民族。 我们暴动是暴力必死的决心，就是要站起来杀日本人，我们出去给他饿拼一仗，那当然是没有生路。日本是个海盗，我们跑不出去没生路，我们暴力必死的决心，我们选择。